导引养生功十二法练习开始，请大家并步站立，周身放松，默念练功口诀：夜阑人静万绿袍，一手丹田风七窍，呼吸徐缓搭鹊桥，身轻如燕飘云霄，前缘起运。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双鱼悬阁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老骥伏枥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纪昌冠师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躬身胆靴，一，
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七流望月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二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芙蓉出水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金鸡报晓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平沙落雁，一，二，三。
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云端白鹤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凤凰来仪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气息归元，吸、呼、吸、呼、吸、呼、赤龙角海，左、二、三、右、二、三，将口中唾液分三口咽下，一、二、三，整套功法到此结束。祝大家坚持练功，神明体松，修身养性，寿登高峰。